日本世界冠军挑战中国小学生，输了不服，就用绝对的实力跳倒你服。这是一位世界冠军哦，你呢？我也是。在吉尼斯中国之夜，日本世界跳绳冠军黑野宽马要挑战一位来自中国贵州山区的12岁小学生岑小林。我今年12岁，我是在贵州的一座大山里长大的。你练了多少年跳绳？我练了3年了。两人一起争夺30秒单摇的世界跳绳纪录，目前这个纪录是159下。比赛开始，日本选手黑野宽马不愧是世界冠军，开场就展现了飞快的速度，30秒跳绳最后统计是190下，直接打破了当时的世界纪录。岑小林顶着压力上场，只见他快速摇绳，起步速度明显比日本选手快了不少。在全场所有人都紧绷的时刻，岑小林却突然失误，自己绊了自己一下，这下观众的心顿时都悬了起来。但岑小林并没有因为失误而自乱阵脚，而是迅速调整好自己的状态继续比赛。即便中间有失误，但在最终统计时，岑小林仍然以198下的好成绩成功超越日本选手，直接刷新世界纪录，赢得所有人欢呼。面对中国小学生，日本选手黑野宽马明显不服气，于是他申请2次挑战。这次他的速度明显要比第一次快不少，整个比赛中更是流畅到没有一丝失误。不过他的最终统计结果是195下，虽然比之前有提升，但仍没有超过岑小林失误中的198下。面对黑野宽马的不甘心，已经取得最终胜利的岑小林并没有骄傲，反而有些懊恼刚刚的失误。他决定再次挑战，证明自己。这次观众连绳子的影子都没看见，岑小林就行云流水般完美完成了挑战。全场的气氛达到了最紧张的时刻，30秒208下。刚才你的成绩是？208，恭喜你！在结果被公布后，全场爆发欢呼，一条新的世界纪录就此诞生。岑小林这位12岁的小少年突破自我，展现出了惊人的中国速度，这下子日本选手彻底没话可说了。もう温まっていたので、一番いけるかなって思ったんですけれど、まあでもやっぱり彼の方が早かったです。带着这份不甘心，这位日本选手时隔一年后带上外援再次找上了岑小林，而这一次岑小林彻底将他跳服。这绝对不是一场公平的比赛。那不行，那不公平啊。日本世界冠军输给我国山区小学生岑小林后，时隔一年竟然再度来到中国挑战。2017年30秒速度跳黑野宽马与来自澳大利亚的3分钟速度跳世界冠军本库博一起来到中国，联手挑战我国年仅13岁的小将岑小林。而这次的比赛规则也从1对1变成了车轮战，岑小林要先与澳大利亚的耐力之王本库博进行3分钟的耐力赛，之后再与日本的黑野宽马进行2次30秒爆发式赛，而且岑小林必须赢得2次胜利才算是赢得最终比赛。耐力跳加速度跳，这种难度岑小林先前也从未遇到过。面对的两位世界顶级高手，而且车轮战是不可能的，不可能。第一局，岑小林对战澳大利亚选手。开局岑小林以爆发式速度拉开差距，但到了200下时，岑小林突然出现失误，一下子被对方反超，现场气氛顿时紧张起来。在700下时，澳大利亚选手也出现了失误，不过他的心态就没有小林那么好了，重新开始的他速度也不如之前，最终岑小林以1088下险胜本库博的1024下。然而此时耗尽体力的岑小林必须调整状态，以应对后面2轮的30秒爆发赛。刚跳完3分钟，我的体力已经下降了很多，接着又是速度跳，对，我还蛮担心的。不知道是不是之前体力消耗过大，在30秒爆发赛一开始，岑小林就出现了失误，日本选手也趁机反超。就在岑小林调整好自己追平比分之时，日本选手的跳绳突然断裂，对此节目组裁判团决定宣布重赛，但这一决定顿时引李昌钰博士不满。那不行，那不公平了。不是啊，我觉得他已经200，对不对？这不，他已经挑战完了嘛，除非小林自己愿意，他已经花了这么多体力。毕竟之前岑小林就已经进行了大量的体力消耗，这次重赛纯属无妄之灾。对此，岑小林只是擦了擦头上的汗水，稍作休息后便重新与日本选手开战。这一次，日本选手打破了自己上一年的198下，突破到了214。然而这次他依然没能打败岑小林，因为岑小林直接又创造了世界纪录222下。不过接连3次与世界选手爆发式跳绳，已经让岑小林消耗了大量的体力，这种接连的车轮赛在世界上也是绝无仅有的。然而岑小林只是拿毛巾擦擦汗，稍作休息后就与日本选手进行了第3次比赛，一样的流程，一样的飞速，两人都在咬牙坚持，214比196，岑小林再次以绝对的数量领先，短短十几分钟3次爆发，创造了3条新的世界纪录。岑小林让中国速度站到了世界之巅。在被问到为何这么拼命时，岑小林的回答赢得了所有人的掌声。我特别想挑战吉尼斯，
因为我想为国争光。两次打败日本世界冠军，多次创下吉尼斯世界纪录。13岁的岑晓琳让中国速度站在了世界跳绳之巅。被誉为光速少年的孩子有过怎样的经历？如今又过得怎样？岑晓琳2004年出生在贵州大山里一个贫困的农户家庭。10岁时，他便随父母到广州打工。他上的七星小学全校师生加起来不足150人，孩子们大多是留守儿童和外来务工子女。学校只有一栋教学楼和泥土操场，孩子们也大多性格内向。在这种情况下，2010年，一个体育老师来到了这里，他叫赖宣志。年轻的赖宣志对孩子们的遭遇十分怜惜，他开始寻找适合孩子们的运动，跳绳无疑是最合适的。在赖宣志的带领下，孩子们刻苦努力，很快便各大跳绳比赛中崭露头角。岑晓琳也是这时被赖宣志挑中。为了突破自己，岑晓琳付出了无数汗水，但他却可以高兴地说出：跳绳让我感觉到快乐，还有自信。我性格腼腆，但是接触跳绳之后，我性格变得开朗。日复一日的高强度训练，短短2年，岑晓琳的进步飞快。2015年，岑晓琳创下30秒单跳世界纪录，一战成名。2019年，她在国际大赛中创造的纪录，至今无人打破。七星小学也在赖宣志的带领下培养出了33名世界跳绳冠军，夺得1000多枚奖牌。小学有了崭新的体育场、教学楼，一群孩子用行动改变了自己的人生。如今的岑晓琳在各大赛事中为国争光，褪去冠军光环后，她也没忘做好自己的文化课成绩。果然，奋斗的人永远是最优秀的。